华为获新能源车双向充电专利授权，可缩短负载设备的电力中断时间。12月1日消息，天眼查 App 显示，近日，华为技术有限公司获得一种充放电切换装置方法及双向充电系统专利授权。专利摘要显示，该充放电切换装置主要包括第一开关、第二开关、切换电源和控制单元。第一开关两端用于连接电源设备、负载设备以及第二开关的第一端和切换电源，第二开关第二端用于连接新能源汽车。该专利采用充放电切换装置，有利于缩短负载设备的电力中断时间。 AI 财经社了解到，华为技术有限公司此前还曾公开电动汽车以及电动汽车之间充电的方法专利。专利摘要显示，该发明实施力提供一种电动汽车以及电动汽车之间的充电方法。